弱小无助，咕咕鸡，有没有感觉热热的？今天是你在日本的第几天？我只知道我要准备回家。<laughs> OK。我们现在在抽演员这里是宅男的天堂，因为有很多动漫啊，还有很多周边的东西。然后这里还有有名的电器街，如果你想要买电锅、电器啊，或者什么耳机啊、相机啊，也都可以在这里买。其实我觉得 Big Camera 应该已经都都包餐包开了吧？可是因为我们现在来的时间还很早，现在才十点，所以很多店都还没开。 OK，好啦，现在比比揭晓。其实这个神兽跟我的工作可能有一点关系，因为它有卖一个很酷的玉手，就这个 IT 情报，安全玉手，买这个回去，希望能保佑我的工作。然后我也顺便求了一个签，什么都没看懂，因为它是日文的，但它后面有英文的。然后找半天想要找工作，最后我们看到的最关键的依据就是 Do not change your job。 Working and study hard, evil will go away, and fortune will come. 一 <laughs> 切所有的谜题都被这两句话给解决了。OK，虽然是墨迹，但是我觉得那两句话真的很重要。这个玉手我真的觉得很酷。我觉得这个玉手还有一个，那个在京都买到的那个天下无敌玉手，这两个玉手真的很值得来日本的时候来收集，因为我觉得真的很酷，很少在别的地方有看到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元结牛蛋。 然后它里面有凤凰啊，然后有灯，还有这个神社的样子，总共有六种。然后我最想要的是凤凰跟这个，我最想要的就是灯或是凤凰。然后我就抽到那个一发即中哦，超开心的。那我们现在前往下一站，我们今天要去马虎台之丘，我们要去看。 Borderless 的 Team Lab，走，走吧。我们的票是十一点半的，走走走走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到了 Team Lab 的入口，我们现在准备进去。其实它一路是稍微有一点点曲曲绕绕，但它一路都有指标，跟着那个 Team Lab Museum 的标志走就可以了。在神谷町站下车，然后五号出口，然后就顺着指标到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要进去啦。我们买的票是十一点半到十二点之间，走吧，我们进去看看。 指尖，在我指尖呐、啊，非常丢人，弱小无助。哎，洗澡。哎呦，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。等夏天，等秋天，等下个季节，在哪里，在哪里？不要隐藏你自己。 我觉得这个房间可以坐一阵子，当休息一下也可以。可是因为它后面的投影都会一直有不断的变换，然后它会从很少的花凋零的花开始，到现在非常繁盛的盛开这样子，我觉得蛮漂亮的。我们在这里已经坐了大概五六分钟了，然后就可以看到它就，就哇，哇，就可以看到它不同时期不同的画面，很精彩。 这首歌、啊，物理啦，物理，咕咕鸡。 我们终于走出来了，然后这里面真的很漂亮，非常非常值得来。然后因为它那里面的那个枪迷宫，整个就是迷失了，然后里面的环境也很适合拍基础的 MV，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就 cosplay 了一下，希望我们不会被搞。我不想暴雷太多，我我真的觉得里面很漂亮。像我这么爱购物的人都都愿意花三个小时的时间。印象最深刻当然就是我们自己画的那个啊，超级可爱的。 我们自己画画，然后他就把它投影在墙上。我觉得它那里面有很多互动的东西，都可以来。希望大家可以自己来体验，来享受一下这个展览。然后因为里面真的很适合，就是拍一些有的没的。如果有空的话，都可以来。我已经忘记门票多少钱了。那小助手会帮我做那个后期嘛？就这样子我们现在吃，今天早上说要吃那个花道湾那我们就吃到了。 这拉面好别形哦，我们今天来有维多豆哎，直接上来啦。我们这个是它的那个招牌，就是加蛋的辣味噌拉面。然后这个是东京车站限定的味噌拉面。主要是你看，它的叉烧太大了。<哇>它的面条是粗面条，我觉得看起来就很好吃。我觉得拉面就是要吃粗面条的。那我先在来试试看我的喽。笋子也好大然后有豆芽，哦，就这样。 那我先来吃哦，我记得他们的味道蛮辣，<laughs> 超热<的>，面条 <laughs>、哦、超有超有嚼劲的。 属于味道很浓厚的那种味噌汤，你看开的汤有多浓，好吃，一点点辣锅底都有好多洋葱哦，还有海苔，鲜哦。跟肉店一样的，但是吃起来是海鲜的味道。其实它吃的程度感觉有点像沾面，就是差不多，放了三分钟就变这样。这家真的没让 yeah 建议大家就是晚上买很晚时段，像我们是九点进来，我觉得超棒的，因为人都很少，就大部分的人都已经走了，然后所以你就不用大排长龙或者什么之类的。而且它有分室内跟室外，室外区的话，它如果风太大，它是会关闭的。但我们今天运气好，它是两个都有开，所以你一定要记得留时间给室内跟室外区，因为两个地方都非常好拍，就拍出来的感觉是很不一样的。然后这个地方真的非常推荐大家来。